关心演艺圈的动态，女子天团 SHE 熬了快3年，没有让歌迷失望。他们合体发这新专辑，还举办了首场的签唱会，地点是选在台北的松山文创园区。三个人走在25公尺洒满花瓣的伸展台，粉丝看到了是尖叫声不断。而 Selina 还特别脱去了手上的压力衣，充分展现她的自信。女子天团 SHE 在洒满了花瓣的伸展台上缓缓走入，一旁上百位的粉丝用尖叫声来庆祝首场的签唱会。字字句句唱出三人的心声，从 Ella 和 Hebe 单飞勇闯歌坛，到 Selina 被火烧伤，走过风浪再出专辑，近日的 Selina 也脱去了手上束缚已久的压力衣。我现在就是会可以减少穿压力的时间， Much better. 然后尤其手部的部分这样，然后就对，就还在适应当中。身体渐入佳境，演艺事业也一飞冲天，但问到两位人妻何时准备生小孩，没结果对不对？ Keep opening. 虽然害羞带过，但是谈到新专辑的成绩单，港台榜没错，答对。不论在电台还是销售排行榜都拿到许多冠军，也让 SHE 在今年合体后初级再度展现天团实力。